火爆 CBA 冠军和美国球队大打出手，李炎哲飞腿怒踹，包括麒麟抡拳暴揍，到底怎么回事呢？一起聊一下这个话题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萌萌，我又来了。CBA 联赛呢，正处在休赛期啊，对于各个球队而言呢，这正是厉兵秣马、积极备战新赛季的一个关键时期。众多球队呢，也是纷纷投入到了热身赛当中，试图通过这些比赛来查找自己的差距和不足，以便为后续的训练和比赛加以改进。那新疆男篮呢也不例外，在新任主教练刘伟的带领下呢，他们也早早开启了备战训练的征程，并且积极地参与到多场热身赛当中。比如说来到甘肃天水与美国探险者队进行友谊赛，本应该是一次相互交流、共同进步的机会。那此前呢，双方已经进行了一轮较量，一切似乎都在向正常的轨道进行，然而呢，在第二场较量的时候呢，风云突变，冲突毫无预兆的就爆发了。从现场传出来的视频一看呀，一开始呢，裁判员正在努力与双方球员进行沟通，试图平息可能出现的争端。此时呢，身穿白色比赛服的新疆男篮球员迅速的就围拢过来。但是令人意想不到的就是呢，一名身穿黑色四号比赛服的黑人球员突然就闯入到人们的视线，他径直走过来，不由分说的就推攘起新疆男篮身穿零号比赛服的球员。那这一突然的举动呀，瞬间点燃了现场的紧张气氛，也激怒了零号球员，他也毫不犹豫的进行反击。紧接着呢，场面越发的失控，李炎哲更是展现出了火爆的一面呀！只见他飞起一腿，怒踹对手。那气势仿佛要将心中的怒火全部发泄出来，麒麟也毫不示弱，直接抡起拳头向对方暴揍出去。随后呢，新疆男篮的其他球员也纷纷加入到战乱，整个赛场呀陷入到一片混乱。尽管裁判员不停的吹哨，试图制止这一场冲突，但是在当时的情况下呀，显得就毫无作用了。关键时刻呢，现场的特警迅速进场，他们果断采取行动，为了防止冲突进一步扩大呢，将美国球员逼退，特警的及时出现和果断的处决也赢得了现场球迷的称赞。在仔细分析这一件事情的时候呢，也不得不说呀，那名黑人四号球员行为无疑是冲突的导火线了。如果他能够保持冷静，克制自己的行为，也许这场大规模的冲突不会发生。毕竟当时场上的裁判也正在积极的和双方球员进行沟通协调。连其他当事人还在保持克制，他却从旁边突然率先出手了。从这个角度来看呢，新疆男篮球员的反应似乎也在情理之中。在自己的主场，在甘肃这一片土地上比赛，就如同在自己家里一样，当自己的队友受到欺负的时候，自然不会坐视不管了。不过呢，也有现场的球迷透露呀，美国探险者队的球员在第一场比赛中就小动作不断。这种行为确实是令人反感的，但如果说从职业球员的角度去看呢，双方球员在这场冲突中都存在着一定的过错。毕竟呢，篮球是一项充满身体对抗的运动，在比赛中出现一些磕磕碰碰是一个正常的现象。但是呢，这也要求球员们必须保持冷静，将注意力集中在比赛本身，而不是被情绪左右引发不必要的冲突。对于广大的球迷来说呀，这样的场景无疑是令人遗憾和失望的。一场原本旨在增进友谊、提升竞技水平的一个友谊赛，最终呢却变成了一场充满火药味的友禁赛。我们也希望双方球员能够深刻地反思自己的行为，从中吸取教训。在未来的比赛中呢，无论面对怎么样的困境呀，都应该保持冷静和理解，以更加专业的态度去对待比赛。总之呢，这一场在甘肃天水发生的冲突事件呢，也给整个篮球界都带来了深刻的思考。希望各方呀都能够以此为鉴，共同努力，让篮球比赛可以回归到它本身应该有的精彩和纯粹。也让我们期待未来的篮球比赛能够充满激情与友谊，再也不要出现这种冲突和争议了。好了，今天这个话题就聊这么多了。喜欢的朋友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